Have a good morning。早晨，早晨， Have a good morning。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沙場 Good morning， 就算未來沒肯定，籌備過或太任性，期待雨後會是絢麗美景。沙場 Good morning， 其實未來沒規定，悠長歲月記住以心感應，要對快樂有憧憬。Yeah, yeah. 放假要大嗌，要去暴曬，放假要盡快，要講拜拜，盡情地放鬆出走旅行，別臨陣退縮過分，要當冇下次，要拼命試，如怕會累靠咖啡衝刺，突然地看到 WhatsApp 降臨時，老闆想你聽，係啊嘛？不可以，你也要學會放低所有事，完全地接受這